好，炸鞍鞍鞍好，是我们台东一年一大哦，我们一年一度的我们一个大盛会哈，也是我们年度的一个最大型的活动，我们炸鞍鞍跟我们北天灯南风炮，我们东寒鞍响以国际哈，尤其我们的七五绕境哈，更是可以说代表我们台东的独有一个传统文化哈，我相信我们今年的邀请一定盛况空前。 也会吸引我们的更多的游客到台东旅游采风哈，届时也可以啊繁荣我们地方的经济，可以说身为台东市的市长，有这个责任要来承担我们传统文化的承担，以及行销台东的责任。 完了完了完了！拜拜拜拜拜拜！